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窗外的人吗？知道的扣1，不知道的扣2。下面我们就去看看船员是如何知道窗外的人的吧。我是一个淘金者，淘金本领强，我要把那大金子全都淘回家。金子在哪儿呢？在小小的花园里面挖呀。哎呦喂，小绿，你他妈有病吧？弟兄们，快来快来！嘿嘿嘿嘿，搞定了 ！Nice！ 哇哦！赚钱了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去花。哎呀，地震了吗？哎呦我去，底下还有东西呢！小蓝闪开，让我给他抓出来。哎呦我去，这不是窗外的人吗？ OK， 不是，他为啥没有动静啊？嘿嘿，让我给他浇上泡尿。所有人都得死！哎呀，怎么办？怎么办呀？小蓝，给你枪！冲呀！他娘的，老子他妈突突了你们狗日的！拿来吧你！可恶，快放开小蓝！哎呦我去，快把头还给我！哎呀，他把机器都弄坏了！所有人都得死！哎呀妈呀！溜了！芝麻开门！哎呀，赶紧拿武器呀！哈哈，雷神之锤！超级润滑油！哈哈，我的雷都没了！哈哈，我有办法了！弟兄们，你们就瞧好吧！哎呦喂！他娘的，不想活了是不是？哎呀，妈妈咪呀！可恶！你看我砸不砸你就完了！哎呦喂！雷神之力攻击！我错！哎呀你准备受死吧！佛山无影脚！哎呀，怎么办啊？哼！我他妈砸你个生活不能自理！回呀！哎呦喂！臭小子，你找死啊！溜了！受死吧，臭怪物！哎呀我是老六。回呀！举起手来！哎呀，大哥饶命啊！哈哈，发财了！金子里怎么会有颗手榴弹呢？嘿嘿，你们的死期到了！哎呦喂！哈哈，手枪哎！去死吧，臭内鬼！耶，我们赢了！对了，小伙伴们是不是很好奇金子里为啥会有炸弹，对吧？原来这是小紫提前准备好的假金子啊！好了，小伙伴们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喜欢本期视频的小伙伴们，小心心点起来吧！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啦！